立法委员规工一直去行政院，安尼讲啊，这都一定爱。所以为着要做这个中央职责，佮加57亿，拢做100多亿。这李孙林做到了，而且动工了，这真无简单。 肯定吕孙林在国会上的问政成绩，争取淡江大桥等地方建设，在他哥哥迪的紧追发包进度下，淡江大桥终于在2019年3月动工。淡江大桥过去比我90了后，还曾经流标了7次，所以可见淡江大桥的过程是非常的辛苦，也非常的不容易。你有感觉咱的孙林加足老公的吧？有啊有啊。 咱主持吼，咱看伊，我看伊都搁也摕一张稿，当面看。人李孙林拢毋免摕稿啊，你有看无？即摆毋免啊，你啊看，足老讲的吼，这都是有经验。 笑亏吕孙林现在不用拿稿也能大谈政绩。行政院长苏贞昌超级星期天在自己最熟悉的新北市替自家候选人冲出选票。还有咱大家要来甲支持，可以当进入立法院替大家做代志。咱的赖品妤。一个下午，细指淡水两边跑，不忘呼吁乡亲们1月11号要出来投票。最自由是咱台湾会当伫世界起的所在，也是咱的能力。经过几代人的打拼，咱才有今仔日会当做主人，守护台湾。 辅选赖品妤就是希望北海岸的民众一个接一个帮忙拉票，要大家用选票保护台湾主权。三雄黄大荣、许清新北市报道。